近年来，区域情势及气候变迁带来严峻挑战。面对极端情境的，不会只有军人，而是从政府到全体国民。战场也不会只存在军事设施，而是日常生活中的每个角落都有可能发生。因此，应变的方式也应该随之改变。去年赖总统成立全社会防卫韧性委员会，今年更把7月定为国家团结月。这不只是一次年度口号的更新，而是一场全民总动员。从中央政府、军事指挥到地方公所、里邻干事，甚至到学校里的学童，每一个人都被纳入防卫体系。因为面对威胁，我们所需要的不只是国军，更是公民的集体韧性。各个的演习最主要目的不是说因应战争而去做准备，我们是主要是在平时的时候，我们就要做好这些基本的准备。那总统府这个全社的韧性呢，我们要借由相关的全民的一些力量呢，当然了，我们不可以说只靠军人在前线在做抵抗，我们要有后方的一个能量，能够去支援 support 第一线的军人的一个作为。今年政府将万安演习与民安演习整并与升级，转化为规模更大、内容更深入的城镇防卫韧性演习。这个转变不仅强化国军与警政、消防、教育等单位的合作，也将企业、社区甚至是学校纳入作为演练单位。校园也在课余实际参与防空避难的演练，让学生们可以冷静地去应对各项突发状况。我想城镇韧性演练的话，跟以前万安演习最大的差别就在于说，它整合了政府还有民间的一个资源跟力量。学校参与的过程中，我们更清楚整个防灾体系的一个过程。那当灾害发生的时候，学校对于说如何取得这些资源，也更有概念。另外一个就是说，如果学校被设定为一个灾难收容中心的话，那学校也可以用最快的方式对整个灾难中心的一个空间配置做整理、营运和协调。我想绝大多数的人，如果遇到这种灾难的话，第一反应就是不知所措，然后互相推挤，造成恐慌等等。这次演练，如果防空灾难来袭的时候，我们可以更准确地知道我们要在哪个地方避难，做什么保护措施，加强人们的防空意识。可能第一次做会稍微有点紧张，但是其实后面做也会觉得说，这其实是习以为常，是已经变成一个反射动作了。警报响了，你知道该怎么保护自己吗？如果你在室内，请尽量遵循2墙原则。第一道墙较容易遭受波及而倒塌，而第2道墙较能阻挡飞弹的碎片。另外，如果你在该栋大楼的最高2层楼，请尽量移往较低的楼层进行避难。刚好在户外附近，如果又有建筑物，那它就是你最好的避难所。如果附近没有遮蔽物，例如公园或操场，请立刻就地趴下。驾驶中如果能停，请将车子快速地停到路边，并且用最快的速度寻找最近的建筑物来进行避难。这些应变方式，你现在就该知道。防空避难不迷路，警政 APP 罩得住。在这次防空避难演练中，警政署不再只是危机现场的协勤力量，而成为防空知识的核心推手。从警政服务 APP 防空避难专区，并与军文社合作制作影片，大力宣传外，更在捷运站办理守护之盾防空避难体验特展，希望防卫韧性理念能被理解、被信任、被实践。警政署跟消防署现在都有就是推出 App， 可以让我们去查，就是在灾难发生的时候要到哪里躲避，然后还有方法。这次我觉得国防部能够推行这样一个学校团体或是教育团体的一个影片拍摄，这个能够扎根在整个校园团体。借由这一次的拍摄的过程呢，我们可以发现，其实学生啊，或是学校呢，他其实渐渐对这个国防意识有相当大的一个体验。在拍摄的过程，
小朋友他也不会觉得说，好像很辛苦，有所怨言。那大家会很乐意去配合，而且他也学习到一些新的知识啊，甚至知道说听到空袭警报不要再去观望，要赶快去避难。借由这样的一个大范围的宣导呢，能够真正把皇宫避难意识扎根在校园。因为一个小朋友代表就是一个家庭，一个家庭有人知道这个皇宫避难意识，在以后呢就有可能保护这个家庭的一个生命的安全。有准备更安全。面对各种挑战，我们正用全民防卫行动写下答案。国家团结月不是恐慌的训练，而是韧性的养成。今年只是一个开始，未来更需要你我投入。过去大家可能会问，谁来保护我们？但是从今天开始，更可以大声说，我们准备好了。